日子了，因为三伏天季节又要来了，到底为什么这冬天容易好发的气喘病要在夏天来治疗呢？今天很高兴请到的是康华中医诊所的院长张家贝张院长张医师来到节目现场，医师早安。大家早。好，医师首先呢，我们就来问问说，其实这是我们所谓中医上的冬病夏治哦。所谓冬病到底是哪一些病呢？其实冬病的话，举凡我们说气喘，就刚刚主持人有讲到的这个病之外，还有比如说有些皮肤疾病，那还有一些老年人常见的，就是说我们到秋冬时候容易咳嗽，是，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过敏性的疾病。那过敏性的话，因为我们就是分3个兄弟姐妹，就是皮肤、鼻子和眼睛这样子。那如果说你在冬天的很容易好发，但因为过敏疾病这件事情，有的人是四季性的啊，有的人是冬天很容易发生的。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在夏天来做一个治疗。是，好，那夏天哦，就是三伏贴的意思嘛，对不对？对，基本上就是说要用这宝贵的3天来做治疗。到底三伏贴的意义在哪里呢？其实三伏贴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现在是用3个，就是这一季之中、这一年之中最热的3天哈，叫三伏天这样子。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借有一些药材，再加上我们天气的这个热气，然后从我们背部的输血。那输血的话是走膀胱经，那膀胱经这个输血的意思其实就是孔洞。那它当然就是我们所脏腑从那个地方有一个气孔可以在这边交流。那我们除了说天气的热，还有我们药材的热，从这个孔洞灌进去，然后在我们身体里面做一个调养。是，好，那就是等于说，如果你有一些过敏现象的观众朋友的话呢，其实都蛮适合用三伏贴这样的治疗方式。但是每个人都适合吗？有没有不太适合的人呢？当然就是说，第一个就是说，如果他年纪太小，他没有办法正确的表达出来说，我这样子是会痛还是会痒，或是什么样子倾向，这样子小孩子是不适合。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如果你有糖尿病，你伤口比较不容易愈合的呢，他要小心，因为我们就是说，在这个敷贴的过程，还是有一点点容易让我们皮肤会起一点点红疹这样子。那第3个就是会对这个敷贴药物过敏的。其实我们中医就是这个是叫做化脓疗法这样子。那有一些人他会引起非常大的反应，我们这个过程之中，就是有很多人，大概每一年几乎都有3到4个人会出现，比如说我们敷贴之后，他除了敷贴的部位会起水泡之外，他全身都会起水泡。像这样子的人可能就比较不适合，就赶快拿掉，然后看医生这样子。那孕妇可以吗？孕妇的话，其实就是还是最好不要，因为我们说孕妇体温本来就比平常人高，那这样子对我们来讲就太热了，受不了，太燥热就对了。那其实大家也蛮想问说，其实这贴了3天，然后1年1次，那这样子1次就可以看到效果吗？它会出现2极化的反应，但是还是要连续以3年为主。2极化的反应，第一个就是说，如果你平常是很容易过敏的人，一过敏马上吃药的人，那这样子的话，敷贴的时候它会出现就是更严重的过敏反应，可是发作完了就好了这样子。那另外一种，它就是说，它敷贴之后，它一敷贴完，他发现他的口鼻咽都很干燥，然后呢，这个过程之中，他发作的频率就变得很少。所以就会出现2极化的反应。好，那三伏贴就代表说这个宝贵的3天都要贴嘛。那如果就是少了1次的话，这样是不是就没有效了？那一般来讲，我们就是前后就是延10天这样子，会比较好。隔10天再去贴下一次就对了。好，那在贴这三伏贴的过程当中，我平时的饮食习惯啊，或者是生活习惯，有没有要特别注意什么？当然一定要改变啦。我们说会过敏、会气喘这些东西，其实跟我们的生活习惯和饮食习惯是非常相关的。比如说我们很爱吃冰冷的东西啊，我们很爱吃一些油炸辣的东西，都会让我们身体生一些寒气或是湿热气，那这些都会让我们的过敏啊，或是气喘或皮肤病都会加重。所以不止贴的时候，不贴的时候也一定要改变，这样子。是，好。那除了这个医师会给这个三伏贴这样的治疗方法之外，那配合三伏贴像这样的冬病夏治的话，我们还要有些可能其他，比如说服药吗，或者是其他的方法呢？就还是要看这些症状的情形。比如说你是那个敷贴之后会有非常就是我们刚刚说2极化的反应，如果你敷贴的时候你会一直打喷嚏、流鼻水，反而变严重的人，我们可能会还是再给一些中药的
药材来做一个调整，这样子做一些微调的动作。是的，好，所以呢，如果有类似这样的过敏症状的话，7月份就要好好把握一下3伏贴这样的黄金时期了。今天非常谢谢院长来我们节目现场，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